你相信这个世界上有鬼吗？欢迎收听由冥界录音室为你演播的民间恐怖故事。你相信这个世界上真的有无法解释的东西吗？那些被遗忘的地方，那些无人问津的故事，它们是否真的只是巧合，还是在某些深夜，我们不小心跨越了人与灵之间的界限？这是一个关于冒犯、怨念和代价的故事，一座荒废的鬼庙，一个被困的灵魂，和一次意外的牵连。这场噩梦从基隆鬼庙开始，却在竹林寺的凉亭结束。那些亲历者至今无人敢再提及。今天我将带你们走进这段充满悬疑与恐怖的真实经历。在这个故事中，我们不仅见证了未知的恐惧，更会感受到人与灵魂之间无法逾越的边界。你准备好了吗？灵异故事，我原本嗤之以鼻。小时候听长辈讲的那些鬼怪传闻，总觉得不过是用来吓唬小孩的故事罢了。直到那个夏夜，一连串的灵异经历彻底改变了我的看法，也让我明白，人与未知之间隔着一层说不清的薄雾，探得越深，越容易迷失其中。那是一个闷热的夏天，空气中弥漫着浓重的湿气，连蝉鸣都显得嘶哑。朋友们提议去基隆夜市走走，夜市的喧嚣、灯火和人声总让人觉得热闹安全。谁能想到，我们的冒险从这里开始，却一步步把我们推向一场无法摆脱的恐怖深渊。听说过基隆的鬼庙吗？夜市散场后，朋友小蔡提议，他的语气轻描淡写，甚至带着些许嘲弄的意味。听说那地方特别阴，地下室还有骨灰坛，要不要去看看？起初我觉得无聊透顶，但其他人却表现得兴致勃勃。鬼庙的名字像一把钥匙，打开了我们内心深处那扇通往未知的门。对未知的好奇和挑战，让我们一群人骑上摩托车，驶入了一条逐渐变得诡异的道路。夜色笼罩的山路，冷风拂过皮肤，我打了个寒颤。路灯稀稀落落地亮着，光线像浸在雾中的烛火，忽明忽暗。摩托车的引擎声回荡在寂静的山间，仿佛我们在惊扰什么不该惊动的东西。哎呦，有点冷吗？小蔡打了个哈哈，把车速放慢，回头朝我们挥挥手，胆小的别跟上来，回去找妈妈吧。他的声音在夜风中飘散开，竟透着几分空洞的回音。当我们终于抵达鬼庙时，时间已经接近午夜，眼前的庙宇残破不堪，雕梁画栋被时间侵蚀的斑驳不堪，像一张古老却充满故事的面孔。杂草蔓延在阶梯和墙壁上，仿佛这些植物正努力遮掩着地方的秘密。有点意思啊。小蔡第一个推开庙门，那沉重的木门发出刺耳的吱嘎声，像是某种无形的抗拒。我原以为这会是一次平凡的探险，尽管庙中的阴冷让我不自在，但我告诉自己，恐惧只是大脑的过度联想。然而我万万没想到，这座庙不仅留住了小蔡的生命，还将我们所有人的命运卷入一场无尽的梦魇。几个月后，林口竹林寺，同样是一群朋友，同样是一次看似普通的行程，却让我感受到一种异样的熟悉感，仿佛那些被封存在基隆鬼庙的记忆正悄然复苏。两个地方，两个灵异事件，它们看似毫无关联，却在某一刻巧妙地交织在一起，成为一条无法挣脱的命运之链。那夏夜的探险不仅让我感受到恐惧，还让我明白，对未知的敬畏绝不是一句空谈。这条路我终究是走远了。夜市的人声渐渐散去，路灯拉长了我们的影子。就在我们准备解散的时候，小蔡一边点烟，一边故作神秘地说，各位听说过基隆的鬼庙吗？鬼庙，我皱了皱眉，不知道是因为对这个名字的陌生，还是因为它听起来就透着一股凉意。别告诉我你没听过。传闻那地方地下室里存放了好些骨灰坛，都是没人下葬的。小蔡的语气中透着不屑，听说有胆子的人才能进去看，你们呢？无聊了。有人笑着摆摆手，但更多人却被挑起了好奇心。
夜深人静时，人总会对未知的恐惧和刺激感到兴奋。最终，谁也没提出反对意见，我们决定出发。夜风开始变得刺骨，我们骑着摩托车驶向鬼庙的方向。一路上，四周的景象从喧嚣的城市渐渐被黑暗的山林取代，树影在月光下摇曳，像是一群静默伫立的幽灵。怎么有种越来越冷的感觉？后座的朋友搂紧了驾驶员，语气中带着一丝颤抖。冷？这里怎么会冷？小蔡在前头回头大喊，是你心理作用吧？怕的话赶快回去找妈妈。我笑了笑，却没说什么。摩托车的引擎声回荡在山间，渐渐的，手机信号开始变弱，最终彻底消失。我低头看了看手机屏幕，心里隐隐有些不安。前方出现了一座破败的庙宇，周围被野草和荆棘吞噬的几乎看不见原貌。庙门上挂着残破的对联，字迹模糊的像被时间吞噬。这地方够废弃的吧？小蔡推开门，大大咧咧地走进去，脚步声在空荡的庙宇内回响，仿佛不止我们一行人。看看这破地方也没什么特别的嘛。然而进入庙内的瞬间，我感到空气骤然变凉，像是一只无形的手抚过后颈。朋友们也渐渐收起笑容，变得小心翼翼。我们在主殿转了几圈，最终找到了通往地下室的入口。那是一扇半掩的铁门，门框上布满锈迹。铁门吱哇一声被推开，一股阴冷的气息扑面而来，几乎让人窒息。走啊！怕什么？小蔡第一个走下楼梯，他手中的手机手电筒照亮了前方。地下室的墙壁斑驳，地面散落着一些腐朽的木头和香炉。最终，在角落的一张破桌子上，我们看到了传闻中的骨灰坛。坛子布满灰尘，上面刻着模糊的文字，像是早已被遗忘的名字。这就是骨灰坛。小蔡冷笑着走上前，用钥匙敲了敲坛子。还以为有什么可怕的地方呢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喂，别这样！我急忙阻止，这种东西别乱碰，太不尊重了。怕什么？小蔡继续敲打着坛子，嘴里念着南无观世音菩萨，来打我。忽然，周围响起一阵微弱的回音，仿佛从地底深处传来。我瞪大眼睛，发现地上的阴影似乎在轻轻滑动。所有人顿时屏住呼吸，感到背脊一阵凉意。走了啦，别玩了！女生们带着哭腔催促，我们连忙扶着她们往回走。走出庙门时，小蔡突然跌坐在地上，眼神涣散，嘴角挂着诡异的笑容。小蔡，我们急忙上前要哄他，但他像丢了魂一样没有反应。直到朋友把佛珠挂在他手上，他才猛地一震，醒了过来。他挠了挠头，刚刚怎么回事？我好像睡着了。你疯了吧？我喘着气，隐隐觉得事情不对劲，但小蔡却不以为意，拍拍身上的灰说：别大惊小怪，回家了。他推开我们，直接骑车离开。我转身时，余光瞥见庙门口的供桌上，香炉中升起一缕淡淡的黑烟，飘向了小蔡离去的方向。我不知道那是什么，只觉得心中一紧。午夜时分，我们收到消息，小蔡出了车祸。赶到现场时，大货车司机的脸色比死人还白。他喃喃道：他不是正常人。我等红灯，他却像疯了一样冲过来，嘴角还挂着笑。听到这里，我只觉得寒意从脚底直窜到头顶，脑海里浮现出他在庙中敲打骨灰坛的模样，那诡异的笑容和司机描述的神情一模一样。从那天起，没有人再提起鬼庙，可我始终忘不了临别时那缕追随小蔡而去的黑烟，仿佛一双无形的手，拉开了一场命运的序幕。数月后，鬼庙的阴影似乎已经渐渐淡出我的生活，然而那件事的细节总在深夜侵袭我的脑海，让我久久无法入眠。直到一个机会，我再次踏上了一段与未知为伴的旅程。那天，我们一行10几人准备去宜兰冲浪，车队里有几张熟悉的面孔，也有一些是朋友的朋友。令人意外的是，鬼庙事件的几个见证者也在其中，
包括最信任的朋友阿坤。旅途中，阿坤低声问我，还记得基隆那事吗？我敷衍地笑了笑，却不敢多谈。车队路过林口时，有人提议先去竹林寺拜拜，求个平安。这个提议一出，原本吵闹的队伍忽然安静了几秒，随后大家陆续点头，我也随众附和，但心底却莫名浮起一阵不安。到了竹林寺，夕阳西下，寺庙沐浴在淡金色的光线中，看似平和，但空气中弥漫着一种说不清的压抑感。我默默站在人群中，双手合十拜了几下，试图驱散内心的不适感。就在我低头的瞬间，我清晰地感觉到背后有一只手轻轻推了我一下。喂，别闹！我回头，却发现周围的人全都站得远远的，没人靠近我。奇怪，我皱了皱眉，继续拜完剩下的香。这时，第二次推搡感再次袭来，这次的力道比刚才更明显，像是警告，又像是某种无法言说的触碰。我猛地回头，空无一人。那晚，我们抵达宜兰的民宿，洗漱完毕后，大家一倒在榻榻米上休息。房间里传来朋友们轻微的鼾声，我却毫无睡意。闭上眼睛后，鬼庙的影像像幻灯片一样不断闪现，最终将我拖入一个真实到让人窒息的梦境中。我梦见自己再次站在基隆鬼庙的地下室，手电筒的光晕照在那布满灰尘的骨灰坛上。就在我转身准备离开时，一股寒意顺着背脊攀上头顶。我缓缓回头，发现坛子的后方站着一个女子，她披散着长发，身体被黑气缠绕，脸庞模糊不清，但她的气息让我觉得无比熟悉，仿佛在什么地方见过。她缓缓靠近我，声音沙哑而低沉，救我。画面突然一转，我看到了一片血迹斑驳的柏油路，那是小蔡出事的地方，车轮印间黑气盘绕不散，而站在那里的正是那名女子。她的眼睛空洞无神，嘴角却挂着诡异的笑容。猛然间，我从梦中惊醒，额头全是冷汗。四周静悄悄的，房间里除了窗外的风声，再无其他动静。可就在这时，我发现房间的一角，朋友小天正盘腿坐着，他闭着眼睛，嘴里低声念着什么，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檀香味。喂，小天，我轻声叫他，他没有回应，像是沉浸在某种奇怪的仪式中。我强忍恐惧闭上眼，默默念起阿弥陀佛，直到疲惫感将我重新拖入睡眠。第二天，天刚蒙蒙亮，我们就去了海边。浪花拍打着沙滩，耳边是大海平静的低吟，阳光洒在波光粼粼的海面上。这样的场景让人短暂忘却昨夜的梦魇。我坐在冲浪板上，等待一波合适的浪。忽然，我感到身后有一股冷风掠过，带着海水的腥味，混合着一种难以形容的湿冷感。我还没来得及回头，便被一股力量猛地推下了冲浪板，重重摔进水里。海水灌满我的鼻腔和耳朵，双腿瞬间抽筋，无法动弹。我在水中拼命挣扎，视线模糊间，我隐约看到一个身影从海里缓缓升起，是那个黑气缠绕的女子。她的脸离我越来越近，那双空洞的眼窝像是在盯着我的灵魂。别怕，一个熟悉的声音将我从恐惧中拉了回来。我被人一把拉出水面，咳嗽着呼吸到久违的空气。是小天，他用力将我拖上岸，脸色铁青。刚才是什么东西？我喘着气问小天，没有回答，而是看着我的背后，眉头紧锁。他的语气低沉且冰冷，他还在我愣住了。回到沙滩后，小天终于开口，他告诉我，他从小有阴阳眼，能看到常人看不到的东西。从我们路过竹林寺开始，他就发现有一个灵体缠上了我，而这个灵体正是基隆鬼庙中的那名女鬼。她的怨念太重，不仅困在鬼庙，还因为小蔡的冒犯开始缠上与世界有关的人。小天低声说，他一直想说什么，但没人听见。这时空气似乎骤然变冷，我忽然明白，那去救我并非恶意，而是他用尽全力的求助。
女鬼的身影再次浮现在我的脑海中，她那张模糊的脸渐渐清晰，她的表情中透着愤怒，但更深的却是无助与绝望。我终于意识到，我们的噩梦才刚刚开始，你必须找到答案。小天的声音低沉却坚定。我们回到竹林寺，带着满腔疑惑找到了一位有名的法师。寺庙的主殿在晨光下显得庄严宁静，但我心中的不安却愈发浓烈。法师一边翻阅经书，一边听我们讲述所经历的一切。他时而点头，时而微微皱眉，仿佛一切早已知晓。他的怨念源于两个地方。竹林寺和基隆鬼庙法师放下经书，语气沉重地说道：生前他是个单亲母亲，因为病痛缠身，久治不愈，生活陷入绝望。某天，他带着年幼的儿子来到竹林寺祈求保佑，最终却选择在凉亭自尽。儿子目睹了一切我的心梦的一尘，仿佛可以想象那个孤立无援的母亲，绝望的在生命的尽头做出如此悲痛的决定。后来，有人将他的骨灰坛放在基隆鬼庙的地下室。法师继续说道：那地方阴气过重，彻底污染了他的灵魂，使他无法转生，怨念越积越深。你们的朋友小蔡的不敬行为唤醒了他的愤怒，但他并不想害人，他的唯一诉求是解脱。听到这里，我的喉咙干涩，仿佛被堵住了一样。他那些在梦中的低语救我忽然变得清晰而真实。法师告诉我们，要让他安息，必须将他的骨灰坛带回竹林寺的凉亭，完成安置仪式。他只想回家。法师叹了一口气，但接下来的话让我全身发冷。但你没有做好准备，怨气太深的灵体，即使得以解脱，也可能留下代价。我们找到基隆鬼庙的地下室，那里的空气仍然令人窒息。骨灰坛静静地摆放在角落，仿佛等待了许久。我轻轻触碰坛子，一股寒意顺着指尖攀上我的手臂，坛体的裂痕中似有黑气缓缓溢出。别怕，他不会伤害你。小天站在我身后低声说。我们一路护送骨灰坛回到竹林寺。天色渐晚，凉亭在暮色中显得格外诡异。随着坛子被安放到凉亭的正中，周围的空气变得静谧而沉重，黑气从坛中升起，逐渐凝聚成那名女子的模样。她的面容终于清晰了，那是一张憔悴却带着一丝柔和的脸庞。她凝视着我，又看向小天，缓缓低下头，嘴唇微动，仿佛在说谢谢。法师开始念诵经文，坛中的黑气逐渐散去，凉亭变得愈发明亮，空气中似有一阵清风拂过。我们都以为一切已经结束，但就在这一刻，小天忽然跪倒在地。小天，我惊呼，扶住他时才发现，他的手冰冷得不像活人。他嘴角涌出鲜血，脸色惨白，但眼神却异常平静。他嘴里喃喃地重复着一句话：别怕，妈妈陪你。这句话像一道闪电划过我的脑海，那是法师提到的女鬼对儿子临终前的最后话语。我怔怔地看着小天，心中一阵剧烈的恐慌。小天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法师缓缓叹气，怨念太深，必须有人承担才能化解。他选择了他，因为他拥有阴阳眼，能成为他的替代品，背负起他未解的怨气，直到他彻底轮回我的脑袋嗡嗡作响。眼前的一切开始变得模糊。我想抗议，想拒绝这个荒谬的命运，但小天却只是淡淡的笑了笑，虚弱地说，他很可怜，这一次算是帮他一个忙吧。仪式结束后，小天变得比以前更加沉默，仿佛整个人被某种无形的力量拖拽着。他的眼神不再有往日的神采，仿佛每一天都在透支生命。我试着和他说话，却从他口中听到一句令我脊背发凉的话：我没事，只是有时候他会回来看看我。自那之后，我再也不敢靠近竹林寺。可每当我经过那片凉亭，总觉得那里有一个熟悉的身影，静静地站在树荫下，凝视着远方，仿佛在等待某个人的归来。这场经历让我明白，对未知的敬畏并非迷信，而是人与超自然之间不可逾越的界限。
小天的命运让我意识到，有些故事并没有真正的结局，它们像无尽的轮回，永远潜伏在记忆深处。或许他的灵魂已经得到安息，但他留下的故事终究成了我们难以释怀的梦魇。事情已经过去很久了，但他从未真正离开我的生活。有时候夜深人静时，我会不自觉地回想起那个夏天，从基隆鬼庙到林口竹林寺的一切。那是一次改变命运的旅程，一次让我窥见阴阳两界薄膜的经历。自那以后，我再也无法用轻松或不屑的态度对待未知。我开始相信，每个地方每件事都有它的能量和故事，而我们不过是擦肩而过的过客，稍有不敬便可能惊扰沉睡的灵魂。有一次我经过林口竹林寺，傍晚的夕阳将凉亭的轮廓拉长，影子投在地上，像一幅永恒的剪影。凉亭的周围显得格外安静，连风声都微弱的几乎察觉不到。我停下脚步，抬头看向凉亭，阳光穿过亭子的木梁洒下光影，但却让我感到一丝异样。那是一种很难描述的感觉，像是某种目光轻轻掠过我的肩膀。只是错觉，我在心里安慰自己，但脚下却忍不住加快了步伐。就在离开的一瞬间，我仿佛瞥见凉亭的角落有一道模糊的身影伫立在那里。他的头发被微风拂起，脸庞隐藏在光影中，静静地站着，没有动，也没有说话，只是一种静谧而无声的存在，就像从未离开。这影像挥之不去，像是嵌在记忆深处的画面，偶尔会在梦中反复出现。小天也已经不再和我们联系，我听说他搬到了一个偏远的小镇，过着简朴安静的生活。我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样了，也不确定他是否真的摆脱了那道怨念。但有时我会听到风中飘来他的那句话，他很可怜，我们只是帮他一个忙。每次想起这些，我心中都会涌起复杂的情绪，怜悯、敬畏，还有恐惧。这种感情交织在一起，成为我永远无法逃避的梦魇。人不能无视过去的故事，也不能轻视灵魂的重量，这是我从这段经历中学到的最深刻的一课。或许有一天，我会再去竹林寺，站在凉亭前，为他，也为自己祈祷一场。也许我再也不会靠近那片地方，将这记忆永远藏在心底。但无论如何，有些影子，有些目光，将永远存在于时间和空间的交汇处，等待我们去理解，或者等待我们去敬畏。